五月天诺亚方舟世界巡回演唱会国内终点站8月17日在北京鸟巢打响，近十万歌迷挤爆鸟巢，将现场变成了荧光的海洋，场面相当壮观。为了与歌迷更近距离的接触，演唱会特意设计了超大环形舞台。亚洲第一天团的五月天歌迷遍布，但目前的五月天已经不满足于亚洲市场，他们将目光放到了欧洲。九月份五月天就将在欧洲各国演出四场。这一次去还最主要是，主要是已经给那边的华人朋友看，那当然也希望当地的华人朋友带他的外国的朋友一起来看，因为是毕竟是我们第一次到欧洲去做巡演，是不会抱太高的期望，但是有些事情还是要开始做，才会慢慢有变化。现在艺人跨界已经不是新鲜事儿，在音乐方面取得显著成就的五月天成员就有试水演艺界的经历，获得不俗评价。不过对于挑战主持界，五人显然是很没有信心。没有想到，对啊，没有想到。其实我们五个不太适合主持，我们蛮久以前曾经我们在台湾主持短期一个节目过，不过那个节目到后来很快就收掉了，因为我们一直没有照着那个制作单位所企划的节目内容走。对啊，对，所以就是成本非常的高，而且伙食费都超标了，伙食费超标了。莫非这个节目是被五个人吃垮的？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